哮喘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家长都会区分吗？哮喘呢，会让我们的宝宝反复的咳喘，可能还会导致胸闷，尤其在夜间，症状会更加的严重，是由慢性气道炎症导致的一种气道高反应，有遗传、过敏、感染等等的多种因素共同作用。而变异性哮喘呢，让人干咳，一般不会出现明显的肺部喘息，在夜间或者凌晨加重，非常容易被误诊为感冒或者气管炎。变异性哮喘的本质也是一种哮喘，同样呢也存在气道炎症和反应增高的问题，但对方这两种都可以长期吸入激素来控制炎症，比如我们的支气管扩张剂、我们的糖皮质激素来改善我们的通气功能。你都学会了吗？